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3年3月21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146篇，以赛亚书42章14节到21节，歌罗西书第1章第9节到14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假做臭耳兼下教。圣经英语 NIV 的标题安尼写，讲这个 blind and deaf， 但是应该是爱翻译做这个青眉甲臭耳的。但是照今仔日台语汉字圣经以及现代中文译本圣经的翻译，伫以赛亚书42章18节到21节，迄个标题却是写着讲以色列人无受教。18节的经文安尼讲：臭耳孔的人啊，着听吧；青眉的人啊，着看吧。世上有甚物人比我的仆人搁较青眉？有甚物人比我差遣的使者搁较臭耳？以色列人啊，你看到遮尔济，却无有心得；你听到遮济，却无有领悟着。上主一心要来伸张正义，伊要互这个法律来发扬光大。是啦，这是上帝透过先知以赛亚所讲的话。因为以色列人虽然耳孔、目睭拢真好，但是因却是硬耳、眼盲，对上帝的旨意当作无听到。所以今仔日咱的主题就用假做臭耳兼下教要来切入。咱有时会讲一寡老人腹中间会搭喙膏，真侪时阵咱会看到一个真爱安尼叨叨念的姊妹咱会对伊讲吼，你的先生有选择性会动耳啊。相信当这时以色列人，因对伫上帝的旨意、先知的预言，嘛是有迄种选择性的青眉甲臭耳。对伫遮个假做臭耳兼下教的以色列人，先知讲，上帝安尼甲咱讲，我已经点睛真久啊，无插我的子民。现在我要采取行动啊，要亲像迄个要生囝在疼的妇人人大声哀叫。我要毁灭大山、小山，互草木拢孤单。我要互河流变成做沙漠，要互水池来干涸涸。因为以色列人因就是假做听无、看袂到，毋要插上帝。上帝用安尼的大声量，好若亲像生产的妇人人大声哀叫，为着这个人不但因听袂到，搁较是要爱互因听会到啦吼。所以就用迄个大声震甲叫要臭耳的即种的声音。因为既然伊已经伫遐咧假做臭耳兼下教，事实上，上帝对遮个人无有行伫伊的规范顶悬的人，拢是安尼。就亲像出来及记的记载中间，当以色列人到伫西奈山骹的时阵，圣经记载上帝讲话好若亲像雷声。上帝的存在好若亲像死呐，就是要互人看会清楚，听会明白，
无有理由通好搁伫遐假善听无、看无，讲阮听袂着。以色列先知安尼讲，我要领悟带即个青梅的子民来上路，行青云的道路。我要互因的黑暗变做光明，要互蹊跷的小路变成做大道。我要实现即个事，绝对无失去信用。遐相信假神的人一定会败退，依赖偶像的人一定会见效。真正的，以色列人无受教，也因为安尼对伫先知的话，对伫上帝的旨意，对伫诫命，因拢安尼当作耳边风，无要听。上帝因为安尼就大大无欢喜，要爱互以色列人有感觉。伊就用亲像妇人人生产迄种的哀哀叫，大山小山的震动，互草木拢孤单，互河流变成做沙漠，互水池仔变甲干枯枯，来唤起这个假善听无下教的以色列人来注目看伊。因为这个人因掠做家己是义，因背离上帝，因若无拄着人生的尽头是袂回头的。若无互因见着棺柴，因是袂流目屎来悔改。先知真正苦劝因来悔改，就好像亲像保罗伫互哥罗西教会的批信中间所写着的，伊不但为着教会内底基督徒祈祷，保罗讲，因为安尼，自从听了有关恁的消息，我就不断为着恁来祈祷，求上帝互恁对圣神得到逐样的智慧甲理解力，会通充分认捌伊的旨意。则讲充分的认捌伊的旨意，其实就亲像先知以赛亚对以色列人所讲的：上帝用亲像妇人人生产的哀惨来对以色列人讲话一样，互因清楚明白。用伊的对话中间，时常会出现问话的人，伫这个公共场所，特别是迄个训练会中间，会问讲：“Are we clear？” 安尼敢有清楚？回答的人通常会讲 “loud and clear”， 意思就是讲有够大声啦，佮有够清楚啊！这安尼目的就是要爱互人听，互这听的人会通听明白。然后伫生活顶悬会当愿意去实践，互上帝来欢喜来接纳。经文安尼甲咱讲，就安尼恁的生活就会下伫主的要求，凡事互伊欢喜。常时恁会伫生活顶悬结出逐样美好的果子，对上帝的认捌也会当进步。愿恁对伊的荣耀的权能的中间得到坚强的力量，有耐心来忍受一切，就要用快乐的心感谢上帝，因为伊互恁有资格分享伊为着信徒迄个光明的国度所保留的福分。伊救咱脱离迄个黑暗的权势，互咱的生活伫伊的所疼的囝，咱的主的权柄的下骹，才着对伊所疼的囝，咱得到自由，咱的罪得到赦免。基督徒毋通亲像以色列人共款，对伫上帝的教导心内公义，
假善安尼听无臭耳的狗，咱应该爱成做一位耳孔顺、目睭明的基督徒。咱着爱尽心、尽力、尽意来跟对主的脚迹，来听主，来听人，来互上帝的名得到荣耀。诗篇146篇，哈利路亚！称赞上帝，我的心神啊，着称赞上主。我一生要称赞上主，我晚下日拢要唱歌称赞我的上帝。毋通倚靠君王，毋通倚靠会死的人，因袂话当帮赞。因一个断开就归土，因的计划伫迄日就空空。靠雅各的上帝帮赞的人真有福气。上主因的上帝是因的愿望，伊创造天地海，嘛创造其中万物，伊永远信实。伊为着受冤屈的人来伸冤，伊赏赐食物予枵餓的人。上帝透望受关感的人，上帝予青眉人会通看见，上帝扶起受压制的人，上帝疼惜义人，上帝保护出外人。扶持孤兒寡婦，伊予歹人的路行袂通。上主會永遠做王，錫安啊，你的上帝要做王，直到萬代。哈利路亞，稱讚上主。